2022蓝绿决战中台湾，这个假日总统马英九和民进党副总统参选人苏嘉全都到庙口开讲，只有两个人还不约而同分别去探望银发族。马英九亲自做了木瓜牛奶，而苏嘉全则是自弹自唱给志工听，场面相当欢乐。重阳节前夕，民进党副总统参选人苏嘉全到仁爱之家自弹自唱给阿公阿妈听，让长辈们心情好得不得了。无独有偶，总统马英九也去探望百岁仁瑞，还亲手做了两杯木瓜牛奶，和阿公一起分享。2022总统大选倒数进入百天的冲刺阶段，决战中台湾，民进党开始将在台中连办一个月30场的庙口开讲，不约而同，马英九这一天也到台中福德祠参拜，在庙口开讲，讲的还是米酒政绩。这一段10年前哦，10年前，这个石斑鱼啊，这石斑鱼，我在96年到屏东去跟石斑鱼业者座谈。总统卖瓜自卖自夸，同一时间苏嘉全到北屯松竹寺庙口开讲，面对连日来被指控的违法农舍追议，他在观音菩萨面前发下重誓。我来跟观音菩萨说明，我来跟我们家己去说明，我个人若是有做任何违法的行为，甚至我做行为，我拢愿意退出政府。若是恶意我好，嘛爱是有观音菩萨的千万安尼好。这一难得有默契，到台中庙口开讲，还探望老人家，双方都把中台湾视为必争之地，平常较劲意味非常浓厚。民主中部综合报道。好，的确，这选战是。